放，来下一首，你这戏曲你听过吗？哦，是戏曲吗？霸王，霸王别姬呢？也是不用这么考两位歌神吧？太恐怖了吧！两位歌神都安静了。等一下，我听。我知道，《霸王别姬》不是，杨迪，李宗盛、林忆莲的那个歌。对，怎么个？汪师往事，不是往事只能回。放继续放继续放继续。我竟然知道。我想有往事。严迪，当爱已成往事。错，接着放。来来来，就是当爱已成往事，张国荣吗？对。 翻唱，翻唱，就是这是张国荣的声音啊。为什么不放李宗盛？他们俩也唱过，是不是？这首歌最先是谁唱的？对，就是他们俩。是李宗盛、林，你们老放后面唱的，那个《搭拉崩吧》也是任洛天依的歌，是不是？我都答出原唱来了。哎呀，他说他放的那个版本啊。